弟兄姐妹早安，我们今天来看第22日祷告的灵。罗马书8章27节，圣灵照着神的旨意替圣徒祈求。祷告不是我们的工作，乃是神的工作，乃是神在我们里面借着他的大能大力所做的工作。当我们想到了这一点，我们就该有个安静的等候的态度，在我们祷告的时候期待圣灵帮助我们的软弱，也会用说不出来的叹息在我们里面祷告。这是一个何等的思想！当我觉得自己的祷告是那样的不完全，自己又毫无能力的时候，我可以在安静中匍匐在神面前，确信他的圣灵必要教导我们祷告。圣灵乃是祷告的灵，祷告不是我的工作，乃是神在我里面的工作。我的愿望就是神要听我祷告的兆头。当神要答应我们祈求的时候，首先他在我们心里造出一个愿望来，然后圣灵就来完成这个工作。其实在我们软弱的时候也是这样，在雅各的事迹中我们也看见了一点，那位与他摔跤并似乎扣住祝福不给他的，实际上却是一直加力量给他的，是他不断的祷告并在祷告中得胜的一位。这是何等奇妙的思想，祷告乃是三而一的神共同的工作。父神将愿望提醒我们，也要赐给我们一切所需要的。子神借着他的代求教导我们如何奉着他的名祷告，而圣灵乃是我们在隐秘处刚强我们软弱的愿望。我们已经说过真理的灵，他要在我们里面荣耀基督，也说过爱的灵，他要把一个爱浇灌在我们心里。现在我们再说到祷告的灵，借着它，我们的生活才会成为一个恒人祷告的生活。感谢神，圣灵已经从天上赐下来，他住在我们心里，并教导我们祷告。基督徒啊，要听圣灵的引导，要在凡事上顺从他的声音，他要使你成为一个祷告的人，那时你就会认真认识神呼召你做一个代祷者，为着那些你四周的人，为着教会，并为着整个不幸的世界向神祈求重大的事，是何等荣耀的呼召。让我们一起来安静等候神。